我打到 AV 疫苗残剂了，哦不对，是 AZ 疫苗。今天我们家4个人都瞬间打到疫苗啦！嘿嘿嘿，我是 Jerry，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这集呢，我就比较随性一点，就想要给大家分享一些轻松然后符合时事的。因为我8月17号就要去美国了，到昨天以前我都还没有打过疫苗，所以最近我也思考要怎么样去打到疫苗。那我尝试了3个方法，我觉得后面2个方法或许对某一些朋友们是有效的，不用比网速或者是手速去上网抢疫苗，而是针对不同的类型的朋友、不同需求的朋友们有不同的方法，那大家可以自行参考一下。今年4、5月的时候，那时候以为自己还是会回新加坡的，而且那时候新加坡打疫苗的状况是比台湾还要快很多倍的。那时候觉得说，我5月回了新加坡之后，8月入学前，我这段期间应该就可以在新加坡排得到疫苗吧。新加坡工作的台湾朋友们也都陆陆续续打到疫苗了。然而，就像我第一支影片讲的，新加坡跟台湾那时候疫情5月爆发，新加坡这边封锁了边境，那台湾这边也是每天好几百的确诊病例，所以那时候我也没有办法回新加坡了。因为 MIT 学校那边的政策也是朝令夕改的，打了1剂还是2剂，到学校之后会不会就被隔离，然后导致我们不能参加 orientation 新生训练呢？一下子说就是全部都不用隔离，因为他们已经预测会有80%以上的学生在这个校园里面都是有注射过疫苗的。可是中间呢又变成没有注射过疫苗的学生们，你必须在到达学校之后隔离5天，后来又改成7天，然后最近又把隔离政策拿掉了，就是说因为 Delta 病毒肆虐，不管你有没有打过疫苗都要戴口罩，改来改去，最后都是指向有打过疫苗的学生最有利。尽管你到美国就可以打疫苗，可是还是有一段空窗期，不管是我们在搭飞机，或者是到了学校之后要跟同学进行新生训练啊，密集的接触。所以最近我也思考要怎么样去打到疫苗。第一个方法呢，就是要比手速跟网速，那也是我最不推荐但却是最多人会使用的方法。其实初期呢，有一小段时间是手速跟网速不用那么快，你就可以抢得到了。那我身边就有神人朋友们，他们就晒出他们抢到疫苗，然后去打。那我也问他，就说，到底怎么抢啊？然后他们就说，就是那时候还没有那么多人知道有残疾可以开放预约登记这个事情，所以他们那时候第一时间知道，就守在网络前，就是准备要抢。然后结果他跟他老婆都有抢到。很多大医院或者是大型的医疗机构，他们都会有比较系统化的一个平台，他们让大家去登记疫苗的残剂。残剂呢，就是一经开封之后，你就规定要在固定时间内把这个瓶子里面的剂量都打完。那各个医疗院所可能为了避免浪费，就会开放这一点点的残剂，让不在优先顺序名单里面的民众可以施打。我那时候就稍微研究了一下我家附近的一些大型医院，像是双和医院啊、更新医院疫苗残剂的系统，连续10几天，然后都没有抢成功，因为那个真的是比手速跟网速的。我用过家里的 WiFi， 用过手机的热点，而且还进到系统里面把键盘的那个设定的那个替代词组，比如说我按1就会自动出现我的中文姓名，按2就会自动出现我的身份证资料，按3就会自动带出我的手机，我都已经做了这样的设定。然后每天的4点一到，我就马上大概花了10秒之内填完，还包括那个乱数的随机码，而且已经试过2个不同的医院，然后每天设提醒，每次填写，每次送出，每次都说今日名额已经约满了。自上一次蔡依林的外美的演唱会抢票失败，不得不买黄牛票，再加上这一次抢每天的残疾的这个经验，我真的觉得台湾的网友们手速跟网速真的都非常非常厉害。这个方法是我比较不推荐的，也比较旷日费时，所以我觉得第2跟第3个方法相对大家来讲应该是比较亲民的。第2个方法就是你去检查一下你自己是不是有一些慢性疾病或者是重大伤病，因为其实现在政府是可以开放第9类民众施打。那第9类到底是哪一类呢？大家可以上1922或者是网络上，大家就是可以看到这一个表，我也会把这个链接附在资讯栏下方。大家就可以检查自己有没有相对应的一些疾病。那如果说你觉得你有这些相对应的疾病，但为什么你还是被归类在一般民众呢？可能是你之前在就医的时候，医生并没有把你确切的这些相对应的医疗代码key到系统里面去，所以在健保署里面的系统是找不到相对应的代码，自然而然就会把你归类成一般民众的。所以我就开始想我自己跟我妈妈的状况，因为我自己是去年做过2次气胸手术的，一次在7月，一次在11月。我看了一下第9类民众的这个表呢，
里面找到呼吸系统相关的一些疾病。我那时候就去检查有没有气胸的代号，只有看到一个类似呼吸系统相关的疾病，或者是不能被归类的呼吸系统的相关疾病。所以我在这个礼拜4回台大复诊的时候，我就问了开我气胸刀的这个医生，您能不能帮我注记就是其他呼吸疾病的这个分类代号？那他是说，因为在医学上就是气胸是非常明确的气胸的这个代号，所以就是也不能做这个更改。但是我想跟大家讲的就是说，如果说今天医生可以做这个更改，或者是帮你补注记的话，其实你打到疫苗的优先顺序就可能是被归在第9类，那你可能现在就可以去预约疫苗了。这件事情我打过1922，也打过那个疫苗预约平台的专线问过，健保卡里面的资料跟注记呢是每天都会同步到这个疫苗预约平台上面的，所以他们每天都会去扫你符不符合第9类的分类。我在这礼拜4的时候也帮我妈挂了号，让她去医院的家医科去看一下，就是为什么她并没有被归在第9类，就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妈妈明明有一些慢性疾病，像是糖尿病的历史啊，或者是高血压、高血脂，很明显是能够被分类在这第9类的民众的，那为什么疫苗预约平台是把我妈归在一般民众的？果不其然，在我妈去了医院之后，医生打开她的健保系统的注记，里面所注记的代号是跟这个表上的代号是有所出入的，有些是很相近，或者是有些是以前的医生遗忘或者是漏了，在当天呢，这个医生也帮我妈再补登进去了。你就可以进线疫苗预约平台的专线跟他们讲，你有去医院补注记，那请他们确认一下你是不是就可以被归在第9类了。第3个方式呢，有点土法炼钢，就是你一一联系合约诊所。其实每个县市的卫生署呢，他们都有在网站上去公布大大小小的医疗院所或者是机构可以接种疫苗的服务，像是大型的医院啊，或者是小型的接种站，或者是区公所，或者是一些特约的合约诊所，具体的名称、电话、地址其实都已经公布在网站上了。就像我刚刚讲的，大型的医院呢，他们其实都会有非常成熟的预约系统，或者是 Google 表单，那个就是要比手术跟网术的。你其实可以去看一下小型的医疗合约诊所。所以礼拜5那天呢，我就把新北市卫生署的公布的名单，其中的合约诊所我就给它 download 下来，然后把中和跟永和区筛选出来，然后每一间的诊所我都一一的打电话。如果说他们有开放登记的，可能就会花1到2分钟去讲个名字啊、身份证字号、生日、电话。那有些可能他们之前已经登记太多人，或者是根本就没有开放，或者是根本就还没有收到疫苗的，一个诊所花不到几秒的时间，接起电话来就讲说，喂，请问你们诊所有开放疫苗残剂的预约登记吗？其实很快，这样子一一打下来呢，除了那些已经因为太多人预约或者是根本就没有开放的那些诊所除外，其他的机会呢大概分为4种。一种机会呢就是还有名额可以预约，那他可能就会跟你留你的姓名、出生年月日、电话。比如说我就登记了好几个，可能50几号或者是100多号，那700、800号的我就说我不登记了，没关系，因为我8月就要出国了。那像是这种50几号或者是100多号的，其实我估计应该2、3个礼拜就可能会叫到我。那一间诊所呢，可能上午有残剂，下午也有残剂，可能一天加起来，比方说有7剂残剂可以施打，一周就会有42剂残剂可以施打。那又因为就是很多民众可能像我一样会就是在不同间诊所都会留名字，去掉重复的话，那我这样子100多号，可能2、3个礼拜就可以打到残剂了。第二种呢是也开放残剂预约，但是他们是有限制对象的，我就问到是只开放给50岁以上民众的，所以那时候我不能留我的名字，我就马上留了我妈的名字跟资料。然后那时候我多嘴问一句，请问就是我妈妈这样子算是在候补第几名？他就说是第7名左右，前面有6个。当天晚上留了电话之后呢，我隔天晚上就收到这个诊所打来电话通知说，你妈妈明天就可以打疫苗了，那就是明天晚上7点半到8点之前来这个诊所报到。我就觉得好惊讶啊，就是我妈妈明明前面有6个人，但就是才1天的时间，他们就已经预约2天后的这个疫苗残剂可以给我妈施打了。第3种呢是这些诊所它有自己的 LINE 或者是社群平台，他们会在这些社群平台上公布每天每个时段的残剂。那像有一间诊所，它就是每天早上11点跟晚上7点40会固定 po 文宣布有多少残剂，那也会同时宣布说以下人员第几位呢是可以打到残剂的。我觉得这样子的诊所也蛮用心的，就是他们就是也不是说比网术跟手术，可能也是你在 po 文一出来，你可能
5分钟之内要回啦。第4种机会呢，就是像今天早上我自己跟我2个弟弟刚刚晚上也打了疫苗，诊所呢就只开放给固定时段来现场参与抽签的这些民众们。像我家附近走路15分钟有一个诊所，他就也蛮用心的，每天早上11点半跟晚上8点半，有一个护士会走出来拿出一个箱子，请现场的民众们把健保卡放进去，然后他就随机抽签。而我在昨天礼拜5的早上跟晚上都各去了1次，然后都共估。昨天早上去的时候，现场大概有8、9位民众，那时候抽2剂，那没有抽中。昨天晚上的情况呢，是我又再去，现场大概只有5个民众，可能大家都去看奥运了吧，5个民众抽2个，但是我也没有抽中。今天早上的状况大概是6个取4个，然后我就中签了。中间很好笑，护士还请路人帮忙抽签，然后路人都被吓到了，以为是怪阿姨。这个护士也当场请一个小孩抽签，但是小孩就抽中那张就是非常黄的健保卡。虽然健保卡翻过来是背面，但是小孩就选中那张最黄最脏的，然后大家就今天早上包含我中签的4位民众呢，其中有1位是印尼的外劳，他会讲一点点中文，但是他完全不会写中文。我就请他把他的居留证给我，我来帮他誊写 AZ 疫苗的接种须知还有同意书。然后这个外劳就非常可爱的一直跟我鞠躬。当下的我的感觉就是，台湾的医疗体系其实也是蛮公平的，就是不是只照顾本地人，也照顾外籍的朋友。第一次去这个诊所的时候，是我跟我小弟去的，当时我们就觉得有一个护士就是讲话比较大声，然后也比较严肃一点点。但是今天我在等待打疫苗的那个中间，我就听到医生在念这2个护士说，不要每次就是开了瓶之后呢，就是抽疫苗，可能就是抽到就是多多少少东拼西凑会有一些残剂出来，因为这可能就是健保署或者是中央来抽查的时候，他们会觉得说，我们明明给你只能打几剂的疫苗的量，为什么你们这间诊所每天都可以就是比预计给你的量还要打出多几剂的疫苗呢？体会得出来，就是医生可能会有一些中央的角度的考量，或者是担心循正常管道登记预约疫苗的民众们，他们被施打的量啊，或者是品质有没有问题。但是体会得出来，就是其实那位看起来比较严肃，但是其实是刀子嘴豆腐心的护士，他其实是为了让更多人有残疾可以去打。2个护士小姐就是可能私心想要让多点民众可以打残疾，这是我自己随便的解读啦，但是就听起来是这样子。想不到就是这几次看出来，这个护士小姐表面上比较严肃，然后比较凶一点点，可是其实他们人心里是很好的，就是都在为民众着想，然后想要挤出多一点残疾就挤出多一剂。所以顿时就觉得身为台湾人其实很幸福，就是这样子心地善良的，不管是医生或者是护士也好，或者是甚至是老百姓也好，尤其是在这个疫情肆虐的2020年、2021年，身边其实我们都被这些无名的抗疫英雄给包围着，非常幸福。也因此呢，我回家之后，我就逼我2个弟弟今天晚上也要去现场排。祝你们好运啦！抽签都抽到你们。马上你打完要在那边待15分钟，要看有没有副作用。结果呢，他们就以7抢5的姿态，2个人都中签了。前一天我们家都还没有人打得到疫苗，结果今天一下子我们全家4个人都打到疫苗了。好啦，以上就是我要分享给大家的预约残疾这件事情呢，其实本意就是不要让疫苗浪费嘛。那如果说你觉得你现在还 OK， 那你也相信其实时时刻刻都永远都会有需要疫苗的人在那边排队，或者是等疫苗，你不需要打也没关系。但是如果你是频繁进出家门，或者是你工作的场合是比较危险，接触到比较多人的话，那就是这个方法就提供给你，说不定你还会找到除了我以上4种举例的机会之外，第5种、第6种的登记疫苗残疾的方式，帮助你可能在最快的时间可以打到的疫苗。从6月中的时候，首先开放老人家先打，我带了我妈去联合医院电脑顶管抢啊，啊你是第1名，敢会紧张？袂紧张哦。哎，我定然做啊。哦，这摆无共啊，我搁互你穿迄目镜，阿妈要戴目镜。这样就甘了。对对对。看伊的认定嘛，伊个认定，阮是第3类运输人士，维持社会需要。你好，阿姨预约几号？AZ 疫苗对老人家来讲，那个副作用可能没有想象中那么大。
也有一些打过 AZ 疫苗的朋友说，他好像都没有什么副作用然后就揶揄自己是被 AZ 疫苗认证过的老人家。我现在开始好像头有点痛了，现在37度了，来睡觉。也非常感谢身边提醒我要好好照顾副作用的朋友们，那我也把这些提醒给大家。那建议大家可以准备好普拿疼，还有维他命 C， 以及多喝水。打完疫苗的地方千万不能揉。如果你嘴馋的话，你甚至可以买椰子水啊，或者是绿豆沙比较冷的这些饮料来喝。然后我在网络上也看到，就是说其实睡饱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请你确保在打疫苗之前要睡饱哦。如果各位觉得我的影片有帮助到大家的话，请各位不吝给我一个赞、留言或者是分享哦。好了，所以其实我要去睡觉了，拜拜。